咳嗽不用甘草片，记好这个土方法。这个土方法可是老祖宗流传下来的，很多人都不知道。今天免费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给我点个不要钱的小红心。如果您咳嗽反反复复老不好，又分不清是哪种咳嗽，可以试试这个方法。准备1颗大蒜拍碎，1片生姜切片，1勺冰糖加300毫升水，大火煮开后转小火煮10分钟，放温后喝下去。每天1碗，坚持喝3天，温肺散寒，化痰止渴。不管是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，还是流感后的干咳，都可以试试用这个小方子调理。你都记住了吗？